人家的猫击掌。我家的猫击掌。八条，击掌。真乖。刚才我钥匙不小心掉这个洞里去了，太深了，我也够不着啊。八条，过来，帮我把这洞里钥匙够出来。先瞅瞅，钥匙在哪？瞅着了。哎，勾上来了，真棒！这就掉下去了。再来一遍。八条真棒，这个掌。今天带八条出门的时候看到一只蜜蜂，然后八条就，八条，让我看看你鼻子是不是被叮了，让我看看鼻子咋了。不给看，让我看看呗，让我看看，我看看你咋了？让我看看，看看鼻子怎么了？你别跑，我看看。捂着鼻子干啥？你没脸见人了吗？今天让你们看一下八条是怎么帮我拿快递的。上车，走喽。到驿站了，取完快递，接下来的工作就交给八条了。八条是认路的，所以我基本不用管他，他自己就会拉着小推车往家走。遇到这种小台阶就得帮他推一下，要不就说八条聪明呢，因为他知道自己拉着小推车，所以不会从草地上走，而是走旁边的小路。因为单元门长得都一样，所以这里他犹豫了一下，看了看不是我们的单元，就继续往前走了。就要到家了，明显八条开始加快脚步了。这里八条判断失误，拉着小推车就要爬楼梯，结果发现上不去，就带着快递找电梯去了。帮他按一下电梯，到家喽，嘿嘿。完了，八条又跟咬我一口爬屋顶上去了。这会儿不把他抓住，待会儿就得满小区追着他跑。八条，过来，快点回来！这会儿用正常声音叫他已经没用了。八条，快点回来！八条，八条，过来！哎，真乖，对，快回来！啊，真乖！你他妈的，你死定了！非得夹着说话才搭理我是吧？自从上次咬我一口，帮我把大壮找回来，我就明显感觉猫的智商一定是被严重低估了。所以这几天我一直在努力教八条说话。吃，你要吃啊？吃。真乖。结果以后都不能赖床了。你干什么？出去玩。要出去玩？出去玩。行，我带你出去玩。我去，这外面怎么回事？虽然知道郑州这两天天气不好，但是没想到一觉醒来，树都快被吹秃了。估计八条是没玩够，硬是抱着扫帚不让我扫。又开始下雨了，咬我一口不在院子里的，赶紧把他喊回来。瑶瑶，下雨啦，瑶瑶，快回来！哎呦，笑你！你又去哪玩了啊？再给爱心小屋里加点猫粮，好让那些小流浪们过来吃。八条，下雨了，快跟我进屋。
你是真精啊你啊！猫粮没了是吗？我也真是服了，你简直就是个人精。八条特别喜欢玩跑步机，自从把他养到屋里以后，他每天都会用那个发出按钮叫我起床，让我带他去院子里玩。但是今天早上我睡过头了，然后我就在监控里面看到了不得了的一幕。先跳上跑步机，研究了一下跑步机的按钮，打开了主开关，又按了3公里速的按钮。看到跑步机运行了，就跳下来，先试探一下，然后你永远也想不到，你睡懒觉的时候，你家猫已经开始卷你了。烦死了！最近买了个摄像头，打算看看八条的视角。最开始摄像头是放在八条的后背上，因为不好固定，画面很容易歪掉，而且抖得厉害。所以我就求助了老妈的针线活，把八条的背带做了个改装。改装完以后是这样的，给八条穿上试试看，是不是还挺帅的？接下来看看八条的视角吧。先是叫了我一声，然后跑向交流按钮。出去玩？出去玩啊？好吧。等着开门，发现小胖在外面，八条不爱跟小胖玩，犹豫。看到木木也在，就放心了。因为小胖发疯，木木都会抽他。先巡视一圈，从小门钻进猫屋，检查猫粮碗。这里没有吃，而是用鼻子仔细的检查，发现冻干被挑完了，生气，因为屋里他的冻干也被挑完了，嚷着出来玩，目的就是要来挑冻干。虽然冻干没了，但还可以吹空调。挑了个正对着空调的位置，准备瞌睡了。今天先到这里吧，明天让八条带大家出去溜达。坐下，玩游戏。你认赌服输。不跟我玩了，跑吧。你干嘛？骗人！我没有骗你啊，游戏规则就是这样的呀。今天我让你们看一下，一只猫到底能有多爱拉快递。八条现在在那边坐着呢，我不喊它，也不说话，就看看它自己会不会过来。哦。看见没？我可没逼他，每次拿快递他都特别积极。不过这次快递有点太多了，我得帮忙推着点，可别把八条给累坏了。他现在可以说是轻车熟路了，拉着小推车就往家的方向走，路上都不带停的。到家了，快递一拉回来，其他猫全都围过来了，他们都很清楚这里面都是给他们买的东西。看来八条是拉小推车累着了，一回来就忙着干饭。过来，八条，我给你们拿好吃的。这个是你们最爱吃的革五胺罐头，这个罐头鲜肉含量很高，所以一打开就是浓浓的肉香，而且是高蛋白低脂肪的配方，你们吃多了也不会虚胖。不愧是专业做罐头的品牌，多到位啊！最后再给爱心小屋里也整上，有好东西就得给小流浪们也分一点，这样他们在过来的时候就有美味罐头可以吃了。挑战全网最聪明的小猫。八条，把垃圾桶打开。对了，八条，现在几点了？
八条，水龙头忘关了怎么办？快关上。对了，真棒。对啦，八条真棒。吃，谢谢。干嘛？你想干什么？想出去玩，还是想吃东西？想吃零食啦？又想吃又想出去玩是吗？快点快点！出来正好看到瑶瑶的前女友在屋顶上，给她喂个罐头。咪咪，感觉这个前女友好像有点长胖了呀。诶，不对，她这到底是怀孕了还是胖了？看了一圈还是不确定，得再观察观察。主要是瑶瑶跟厚脸皮子都给她绝育了，要真怀孕的话也不知道是谁的。小母猫在屋顶上吃罐头，瑶瑶在门头上坐着看着她，这画面还挺和谐的。到了晚上，我发现我院子门头上多了4个小灯泡。瑶瑶，你这是跟你前女友一块帮我看家呢啊？之前说过，给厚脸皮子绝育以后就正式收养它了。咱们院的猫都有定位器，所以也得给它安排上。八条，我们出去找厚脸皮子给它带脖圈吧，好不好？不想去。那厚脸皮子没脖圈遇到坏人怎么办呀？听话，咱们去找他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对嘛，八条最懂事了，是不是？走吧，我们去找他。瑶瑶居然跟厚脸皮子在一块儿。瑶瑶，你干嘛呢？你在看着厚脸皮子吗？厚脸皮子，这给你的礼物啊，不用谢我。费了半天劲，好不容易才把脖圈给他戴上。之前听小区里的保洁阿姨说过，厚脸皮子是被人遗弃的，怪不得他的性格跟其他流浪猫不一样，这也是我决定收养他的原因之一。虽然他现在已经习惯了在外面自由自在的，但起码以后想回家的时候，随时都有一个家可以回。我逗八条和瑶瑶玩的时候，他一直在远处看着，估计小家伙们之间相互接纳还需要一段时间，只能慢慢来了。厚脸皮子，厚脸皮子，啥都要，你个小猫咪怎么那么贪心啊？最近天气回暖了，正好带八条去春游。听说湖里面多了很多野鸭子，不知道这次能不能遇到。瑶瑶怕生，只能让它看家了。瑶瑶，你好好看家哦。这一路八条都激动的一直盯着窗外看。到公园以后，发现有人在拍婚纱照，他也忍不住站着看了半天，可真是个好事精。八条，你不去看小鸭子了是吧？到湖边看到小鸭子，八条激动的想往围栏外面钻。湖面上的鸭子还真不少，它们还特别灵活，时不时就会钻到水里去抓鱼。不知道八条是不是看它们抓鱼看饿了，拽着我一直跑到了水边。要不是我拉着它，我感觉它也想跳下去抓2条鱼上来尝尝。好在今天特意带了八条很喜欢吃的革五胺罐头，每次一打开盖子就能闻到很香的鲜肉味，而且高蛋白低脂肪的配方一点都不影响八条的健美身材。八条一只猫一次就能舔完1罐，吃的可香了。八条回家啦！到家喽！嘿嘿，这个瑶瑶还在上面看着呢。嘿嘿，看家都看困了。走，我给你弄好吃的去。小管家今天这么辛苦，大餐肯定也不能少，快吃吧。这路边捡的小木棍就是最好的逗猫棒，八条每次都玩得可开心了。咬着，对，这样捡着就可以拿走。然后你待会儿我把它扔出去，你把它捡给我，听见没有？
昨天晚上我进院子，发现瑶瑶又把女朋友带回来了。这回他俩是直接一起住在小屋里了。瑶瑶，俩人世界呢？没想到今天早上瑶瑶的前女友又找上门了，也不知道他俩聊啥了，反正看瑶瑶的表情就觉得他很头疼。他俩聊完以后，这前女友还跑到小屋里蹭饭去了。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，直接狂风大作。你现在不是厚脸皮子的女朋友吗？怎么还来我们家蹭饭呀？等到下午我再进院子的时候，真的是被瑶瑶的操作给我震惊到了。呀，你在干嘛呢？哎，你那个前女友，什么鬼？你。我属实是想不通，瑶瑶都已经绝育了，居然还这么受欢迎，而且他们3个待在一起还那么和谐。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啊，没事，厚脸皮子，这2天我带你去把蛋嘎了，你就没有那么多烦心事了。我这都是为你好。小猫咪撒起娇来，谁能拒绝得了啊？要爸爸抱抱啊？干嘛呀？受委屈了啊？那我给你弄好吃的哄哄你吧。吃完了再带你出去玩吧。一听要出去玩就高兴的不得了。小胖子在门口等着了。院子这棵海棠开得特别漂亮，木木每天都在屋顶上赏花，有风吹过的时候还会下起花瓣雨，看小胖在地上躺着多惬意啊！天气那么舒服，小管家也不会偷懒，他每天都会在门头上看家。瑶瑶辛苦啦！让我意外的是，厚脸皮子居然和大嗓门子一起回来吃饭了。上次厚脸皮子的脖圈被人给摘了，不是大嗓门子回来报的信吗？从那次报完信之后，他就在我们家不走了。不过他对厚脸皮子的态度真的很差，估计他是在埋怨厚脸皮子，有那么好的蹭饭地儿，居然这么晚才告诉我。估计这骂的也够难听的。厚脸皮子，你混的也太惨了吧啊！你说来家里边，瑶瑶天天骂你。现在连给你送信的小弟都骂你，让你天天到处蹭饭当渣猫，这回知道了吧？还是我最好，还让我安慰安慰你。芭蕉刚才一直冲我叫，估计又想出去玩了。你知道出去玩吗？是的。出去玩可以，不许打滚啊！好的。开门。八条每次出门都急得不得了，他一出来呢，大壮也跟着出来了。不过这个大壮，我给他开门他不走，偏要飞檐走壁，可能他觉得自己这样很酷吧。晒太阳的时候，几只猫都在我旁边，唯独没见八条。找到他的时候，发现他在草丛里打滚。八条，你还专门给我躲在里头打滚？里头土都是湿的，我的天！你看像弄的，我要扇你！脏死，脏死，脏死了！不许玩了，回家！快点进来！慢慢悠悠的，真是个熊孩子。你真脏死了，一天天就知道脏。弄得太湿了，得用我的来芬高速吹风机给它吹吹。这个风力特别大，干得很快，还没啥噪音，给八条吹也不会排斥。平时我这个长度的头发1-2分钟就能吹干，妥妥的懒人速干神器。内置智能温控芯片，不用担心过热，用起来更放心，还能释放2亿负离子，吹出来的毛发很柔顺。以后不让你吹玩了，你就是个小骗子。咋的？你不是小骗子吗？因为盖了个猫屋，就总有人说你家猫有你这个主人真幸福。但我想说的是，就因为有了它们，我现在连嗑瓜子都不用自己踩垃圾桶。犯困又不想下床的时候，八条会去帮我关灯。出门取快递的时候，木木会过来给我当小保镖。
走夜路的时候，咬我一口，远远的就打开了手电筒，过来给我领路。所以你说幸福的是他们吗？明明是我才对。爸爸，谢谢。晚上散个步又被猫碰瓷儿了。上次厚脸皮子的脖圈被人摘了，不是这个大嗓门子过来报的信吗？可能就是那一次他尝到咱们院的饭好吃了，彻底赖着不走了。每一次我进院子，他都在等我。大嗓门子，过来。我喂过他几次之后，他就认我了，随叫随到。而且摸他的时候呢，他还吐个舌头，感觉特别享受。不过让我比较无语的就是，别的猫蹭饭像蹭饭，他蹭饭像打劫。晚上我带瑶瑶散步的时候，他还过来拦我的路。哎呀，你撞到我了，快陪罐罐。你把瑶瑶都吓跑了。然后他就一直跟着我回到家，还直接跳到院子里来了。八条他们呢，居然也不凶他。看他一直扒拉猫屋的窗户想进去，我就打算教他用猫门。大门子，过来，你看这个门是可以打开的，你就能进去了。你试试。没懂。瑶瑶，你给他示范一下，来。进去，你进去。对呀，有了瑶瑶的示范，大嗓门子就明白啥意思了，然后就从猫门钻进去了。这猫跟猫之间真的是有区别。厚脸皮子每次回来都挨骂，这大嗓门子都进猫屋了，其他猫也没有凶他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发现这个大嗓门子居然跟瑶瑶一起在院子的门头上看家。不过这个大嗓门子实在太能唠了，他那张嘴巴巴的一直不停，能看出来瑶瑶对他真的很无语。真烦人。让我看看蛋蛋还在不在？滚！来我们院蹭饭都得嘎蛋，不信你问瑶瑶，对吧？瑶瑶，你准备准备啊，过几天就带你去嘎。今天要翻新院子里的猫爬柱，再给猫屋添置点新家具。让八条拉了一车麻绳回去缠猫爬柱用，他这拉车的技能估计把小狗都看呆了。八条，你快点儿！你看我这车比你拉的多了，我还比你走得快。到家喽！这2天刮风，院子里吹的全是落叶，得先打扫干净。之前做的猫爬柱摇他们都特别喜欢，已经给玩烂了，现在得给它翻新一下。第一步是要把之前固定的钉子拆下来。小胖可能以为我要把猫咪最爱的玩具给拆了，赶紧过来拦着我。拆麻绳还挺费劲的，得一圈一圈的绕，重点是八条他们还老捣乱。拆完以后还得把刚才八条拉回来的麻绳缠上去，这个过程真是费时又费力。有了上次的经验，这回每一圈都得用力拉紧，这样才耐用。上次的猫爬柱你们都说不够高，所以这次我直接给它安排到顶，最后用钉子和胶水固定一下就大功告成了。看来猫们对这个新猫爬柱还是挺满意的，尤其是瑶瑶都直接爬到顶上了。最近除了给他们添置东西，我还从得物入了个平安扣玛瑙手链，希望今年平安顺遂，图个好彩头。得物只要100多，评论区还有机会抢1000元无门槛券呢，还是品牌直发，正品有保障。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点击评论区入手同款。之前猫屋里一直缺一个舒服的睡觉地儿，所以我又整了一个小帐篷，还有一个猫爪床。刚放好，我和木木就进去休息了。然后八条也催我进屋，估计拉小车累着了，一进屋他就往帐篷里钻。八条今天表现不错啊，等你睡醒了，我给你弄好吃的。骗人！谁骗你了？那要不然我现在给你弄，好吧？上午说要带八条去逛商场，他现在开始催我了。出去玩要。急的，你就那么想逛商场啊？是的。那走吧。到商场以后，可给八条高兴坏了。每路过一家店，他都得进去逛逛。最让我没想到的是，他居然还被粉丝给认出来了。对，八条。可以。刚开始我还担心，我直接同意别人摸八条，他会不会不高兴？后来我才发现，他根本就是上杆子。别人一摸他，他就得意的把尾巴往上一撅。逛累了，他就知道找我要吃的，补充体力。我吃饭的时候呢，他也特别乖，就像小孩一样坐在腿上等我。后面我们又遇到一只小狗，它特别喜欢八条，追着要跟八条玩。八条的脾气也是真好呀，人家都骑到他头上了，他都没生气。
不过这小狗实在太热情了，八条实在受不了了，就拽着我赶紧跑。走了，八条，我们该回家了。最后商场都关门了，八条还恋恋不舍的想进去再玩一会儿。不过小孩就是小孩，再嚷嚷着没玩够，只要一上车就立马睡着了。猫屎居然可以换青菜！事情是这样的，前2天邻居奶奶给我发消息说想找我要点猫屎回去种菜，还说让我拿点菜回来吃。咱就说菜不菜的无所谓，主要是我想做好事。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现在带八条去送猫屎去。他就为这个小猫？不，我喂了好几个。难道是嫌我拿来的猫屎太少？谢谢。没事没事。谢谢啊。这就走了，奶奶，你是不是忘了点啥？回来吃的好着。可算想起来了。没事，不用了。我让你喝点青菜吃。不用。过来吃好着。跟着奶奶去拿菜，先来点小葱，再来点青菜。可以了，再多我也拿不下了。好嘞，谢谢。走了，八条，快走，还赖着不想走。走了，太开心了，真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见过洗澡这么享受的小猫咪吗？下午带八条在小区里看小朋友玩水，结果一不小心它就湿了，然后我就赶紧把它带回来洗澡。看它那小表情，好像在说把服务都给爷安排上。再来个头部按摩，小玩具也得安排上。好了，别玩了，把头抬起来冲干净。也太享受了。八条可能真的觉得自己是条狗。一般猫都怕水，但是它不怕。要不是我拦着，它恨不得跳到小区的水池里玩去。小区的草坪上有很多这种小洞，八条是见一个掏一个。这些洞都还挺深的，要是掏出来个兔子或者刺猬啥的都还好，万一掏出来个蛇，那我看是真的无语了。换只手继续掏。光这些洞它都能玩整整一下午，玩累了就跑到旁边树底下歇着。我不是猫吗？咋还吐舌头了？前2天晚上我家狗抓了个刺猬回来，我打算第2天白天帮它检查下身上有没有蜱虫，然后再放它回去。第2天，狗子兴奋地让我快去看看刺猬。哎呀，这笼子让你造的！时间仿佛回到了1个多月前，同一个笼子，同样的遭遇。算了，赶紧先给它检查下有没有蜱虫吧。非常干净，一只蜱虫和跳蚤都没有。看这老兄还没睡醒呢，毕竟刺猬是夜行动物，等晚上它睡醒了，我再送它回家。下午5点半，郑州市一秒黑天，狂风大作，雷雨交加。修牙呀！你是在渡劫吗？然后我就赶紧给它挪到了屋檐底。这个如花又被淋得没个狗样。你们仨就先在这一起避避雨吧。第3天早上，哇，这老兄在这儿泡药浴呢。药浴泡完，感觉变精神了。也不知道这一夜我这院子到底经历了什么劫难。感谢上天的恩赐。晚上10点，终于可以送你回家了。你这伸了一只手是在跟我拜拜吗？好了，拜拜，快走吧。有缘再会。院子里来了个新客人。你搁这急啥呢？啊，小胖？看这狗子急的。啥呀？有啥？我看。一只刺猬。我比狗子还激动。刚才还在这儿，没了呀。找了一圈，一无所获。本来都打算放弃了，万万没想到。你那嘴里叼了个啥呀？
怎么把刺猬抓过来了？哎呦我的妈！你把它叼哪儿去？他叼了个刺猬，你这不扎嘴吗？你叼着刺猬就往家跑。等我开门，等我开门。啊！这咬伤了。放，小胖，松嘴，小胖，松嘴。哎，对。好。沾满了狗毛。哎呦，好可爱啊！哎呀，在这里好可爱啊！给它放到整点吃的，狗粮就行。啊，那是狗粮？肯定，它是杂食动物，啥都吃。装一把小胖的狗粮。给你碗水喝吧。你今天就先在我这住一晚吧。明天白天光线好的时候，我给你检查一下身上有没有蜱虫，如果有的话就给摘下来，然后就放你回家。把手伸到猫面前，就能测试出你有没有打过猫。别打我，我认输。经常梦见你，木木好不关心乖自己。呀！我的梦想，到了抱歉。